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冰淇淋食文文具。那我们打开看一看吧。这里有两个冰淇淋桶，还有两个威化饼，还有一个做糕点的杯子。这是小勺子，做冰淇淋的模具，还有两包粉末，这是做蛋糕的点缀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动手做美味可口的冰淇淋吧。我们先把三角杯子剪下来，然后加上粉末，把粉末倒进模具里，好啦，两边的粉末都放好啦，开始加水吧。加一点水进来，这边也要加一点水，再加一杯。然后调一下，现在粉末变成了糊状哦。再来用我们的这个三角形的模具，把调制好的冰淇淋放到里面，
一边各放一种颜色咯。装进了这个三角形的模具之后，我们把这个三角形的模具剪开一个口，要小一点的口，不然会捏出的过多。再放一点花色，哇，看起来很美味的样子。接下来再做一只冰淇淋吧。然后呢，也要放一些花色。两只冰淋做好了，那再来做一些甜点吧。这是威化饼。把它分成三块，然后上面加上奶油，那也可以把我们的糕点做得更大一些。那我们再加上一个威化饼吧，做一个六层的糕点。哇，这个糕点好大呀。
最后一个糕点，哇，里面满满的全是好吃的冰淇淋。不要忘了加一点花色进去，很可口，很美味。那这期的食玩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就点击订阅我们每天有更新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